记者刘怡婷综合报道，艺人刘畊宏和老婆王婉菲结婚12年，共育有1子2女，包括7岁大儿子刘宇恩、5岁女儿小泡芙刘雨芙及4岁孙女刘雨珊。同时兼顾工作及家庭的他，近来带着全家人外出游玩，并于11日一早晒出全家福，开心写道：工作再忙，也需要陪孩子玩，字里行间流露满满父爱。请继续往下阅读。刘畊宏一家5口近来现身动物园。图翻摄自微博。刘畊宏平时工作满档，仍不忘兼顾家庭，近来也透过微博发文表示，无论工作再忙，都要抽空陪孩子们玩，因为他们欢笑嬉戏的声音、天真的言语对话，都是我精神动力的来源。文中，他也不忘感谢太太王婉菲，隔空喊话：我们是最有默契的小伙伴。刘畊宏夫妇带孩子们外出游玩。图翻摄自微博。刘畊宏发文同时，刘畊宏不忘晒出一系列照片，夫妻俩带着3儿女一起前往动物园、游泳池等地游玩。引人注意的是，小泡芙在动物园穿着连身洋装，身上还背着蝴蝶翅膀，搭配粉色触角发箍，可爱模样融化众人。一路上还不忘牵着妹妹小珊珊的手，护妹举动更是大获网友好评，被赞很有姐姐的风范。小泡芙穿着蝴蝶装和妹妹手牵手。图翻摄自微博。刘畊宏。事实上，小泡芙先前曾和刘畊宏一起登上大陆亲子实境秀《爸爸去哪儿5》，因而打开知名度。节目播毕后，爸妈不时会在社群网站晒出他的照片。近来逢遇母亲节，他在学校安排的活动上和王婉菲一起穿着母女装入镜，和先前在节目上的相比，整个人明显抽高不少。如今不仅比小1岁的妹妹高出1颗头，同时也已经超过168公分妈妈的腰部了，令不少网友惊叹又长大了、长高了，也在网络上意外掀起不少讨论。5岁小泡芙身高已经超过王婉菲的腰部了。图翻摄自微博。王婉菲莱斯布洛克阿兹会。